四射耀眼夺目，短短五分钟，近2000发的烟火点亮夜空。国庆烟火今年在花莲举行，17号晚间进行烟火试射，变化万分的烟火秀让民众看得啧啧称奇。你看看这个烟火，这个摆那个释放的那个位置，那个整个画面跟我们当初的预期是不是一样？国庆当天预计会有20000组烟火齐发，要站在哪才看到绝佳烟火秀是有攻略。当天烟火会从花莲港东堤释放，县府推荐沿着193县道，包括北滨公园、海滨街、东大门夜市都是最佳角度。但有专业网友说，如果当天吹的是东北风，就得往北走，到美仑运动场绿带和花莲和平广场，才不会只看到一片烟毁了兴致。因为它的释放地点是在那个港口，花莲港。所以说其实整个花莲的南滨到北滨这一段的海岸线其实都可以去观赏。除了烟火，今年国庆的主视觉也掀起话题，不用以往的红色和国旗元素，改用蓝绿黄电子元素排成双十图案，前卫感十足，也为双十国庆做足准备。三立新闻陈俊宏、周佑轩华联报道。